真侪学生到学校读书拢是为着毕业证书，但是一名学生戴良奇一旦进学校，就向老师表示伊要成为一名选手。因此，这三年来除了拼功课，嘛为技能竞赛做准备。今年全国技能竞赛中区分赛终于有了成绩，戴良奇特别感谢老师的栽培。先谢谢老师，就是教我这么多，他让我就是有这个实力参加这个比赛，然后再来就谢谢学校有提供那么好设备仪器啊，让我实习，让我练习，不然的话就不然如果到现场应该不知道怎么做。指导老师表示，伊对这名学生本来就真有信心。去年比赛，伊一定带领起应该有所表现，但是伤过紧张，错失了金球奖。今年的奖也并无意外。因为他一年级开始就对那个专业很有兴趣，然后他就很认真、很努力。对啊，记忆竞赛的时候，其实我本来是预期他会得金手的，可是太紧张了，所以这次技能竞赛可以得名，我就觉得还蛮不意外的。啊，这次比赛就算是检讨吧，就是当时没有注意到的东西，就这次都去把它有记起来，就是上次犯的错误，这次不要再犯了。蔡龙岗是主任吴龙堂强调，蔡龙岗是一间技术学校，主要就是培养学生有技术的专长，尤其学生素质真高，对学生的表现又真有信心。那另外还有一位是工艺配线，高伟章、哦、他第五名。那另外一项全国的技竞赛、哦，那我们在去年。我们的荣获四项的金手奖，还有八位是优胜。戴良奇嘛，利用这边的机会，展示所设计模型，小小房间内底拢是电子零件，会当计算出人员出入、控制温度，同时达到节省能源的目的。记者李明安采访报道。